今天吃猪皮。把子肉猪皮，还有个卷煎，还有个素鸡，来一口。嗯，糯糯鸡汁的，超好吃。哦，这小葱好辣。嗯，还有块把子肉，我给它弄开吧，因为倒不起来了。大米饭，汤泡饭太香，太好吃了。我终于知道我小时候为啥长得胖了。嗯，素鸡，这豆腐。这饭还有点那个鸡肉味呢。嗯，特别实诚的肉。米饭花生呀，这个汤就是汤色浓，一点都不咸，入口是甜的，甜甜咸的味道。我觉得可以给他开一个账号了，叫一口梅。最后一口献给夫妻。干干净净，绿绿酸酸，吃饱了。